大家好，我是一香，我是明晶。今天是5月12日护理师节，在这个美丽的日子里，我们调查院内护理师曾经为病患做过令人印象深刻的事情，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护理师遇到什么吧。护理师，阿姨安娜哟，你可以帮我吗？要帮你什么？帮我切水果。啊？我的水果。这个吗？对。哦，帮我切水果。啊，要切怎样？切小丁块。还要小丁块？对。哦，好。现在不方便吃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要小小的。好。阿姨，你的小丁块苹果切好咯。护理师，怎么了吗？你这么可爱，又这么漂亮，你有男朋友吗？嗯，没有哎。我有个弟弟，想要介绍给你。我弟弟很优秀，他是一个工程师。1 week later. 我手机掉马桶，你可以帮我捡一下吗？小明，还你。阿伯啊，你检查的结果出来了哦，你的胰腸有问题。哦，你又未讲，我也无爱伊啊，哪有胰腸？无啦，医师的意思是讲吼，咱脚手听有一条差不多一尺长的腰翘。腰翘，安尼我知影啦，哈。这件吼，我药啊，甲你开较有效的，药效12小时哦。什么呀、啊？我人都太艰苦，艰苦到要死啊！你搁叫我翘12点钟？啊，我来笑会出啦！啊，无你笑我看。无啦，医师的意思是讲，伊爱开迄药效较长的药啊，差不多会当冻12点钟哦。原来是安尼哦。馒头15元，只卖8元，爷爷买7个，怎么办？我不会算，好苦恼。啊，我来问护士阿姨好了。怎么了？妹妹哪里不舒服？哎呦，头好痛，数学不会写。所以105减56等于49哦。会了吗？谢谢护士阿姨。叫我姐姐。还记得有一名家属收到家人的病危通知后，从情绪濒临崩溃到能坦然接受，我永远不会忘记他们请我帮忙拍的最后一张全家福。照片上彼此洋溢着幸福的笑容，家人间
浓厚的情感也深深感染着我。虽然这只是我的举手之劳，却能够帮助他们留下最珍贵的回忆。5月12是护理师节，人的一生从出生到死亡都有护理师坚守岗位，提供最好的支持与照护。我们应该要重视护理专业，并给予护理人员应得的尊重。希望社会大众能够了解护理人员在医疗的重要性。秀传医疗体系祝福全国护理人员护师节快乐！